小都最近搬到了一个新小区。这天晚上，小都正坐在客厅打盹，楼上却传来了咣当咣当的声音。这样的情况已经连着好几天了。小都决定到楼上沟通一下，结果敲了好长时间的门，屋里也没人回应。小都只好留了张纸条，便回家去了。没想到小都刚回到自己房间，楼上又传来了什么东西倒地的声音。奇怪的是，从此以后楼上就再也没有传出任何动静了。